台中市的天翔太鼓团去年获得全国冠军，下个月将代表台湾到日本参赛。今天上午他们在台中公园表演，吸引了数百人观赏，团员都希望能够将冠军抱回台湾。团员们整齐划一的敲着太鼓，去年获得全国青少年太鼓比赛冠军的天翔太鼓团，这回将远征日本，再度挑战太鼓竞赛。这次很荣幸，因为我们在去年11月8日参加全国青少年太鼓竞赛，得到全国总冠军，因此有这样子的机会被日本太鼓联盟邀约去参加日本第16次全国青少年太鼓竞赛。台中市天翔太鼓团15号上午在台中公园表演，为4月中旬远征日本做热身，现场也吸引数百名民众观赏。我是在幼稚园的时候就开始打鼓，然后因为那开始是就是各种课程之一，所以才会有接触打鼓，然后之后毕业的时候就还很喜欢打鼓，所以就会继续回来练习。团员们表示，希望出国比赛能够用浑厚与整齐划一的鼓声，将冠军带回台湾。联合报白锡坑台中报道。